还有蛋了吗？吃什么？我儿子还没来吃，给我儿子吃饭。哦。老公吃饭。啊！哎妈，这我这样，这。哎，鸡蛋呢？我儿子吃的。啊，这个面好像不够。我给这个儿子吃。这个噻。我妈走这么，肯定是急着去给我准备好吃的。明明是我煮的面啊，怎么都到他碗里去了？唉。啊，这是什么？是羊肉吗？是羊肉吗？有羊肉水这个面有面进去，我是羊肉。等一下。哦，有没有尾巴？有没有尾巴好吃是吧？哦，等你吃完我再吃。吃完了啊，好吃羊肉了。哎，妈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们一点都吃不够啊！喂，你还敢吃欺负你老公吗？